哪里有？看到吗？哎，在这里啊。在后面，你有看到吗？喜欢？刚到一半超远。有吗？我想到这个位置可以吗？这里很小啊，你会头不长那样，害我连拍都不想拍。我只看一边，我看相机的影音太小了，到我站后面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太高了？它的高度要求。因为我们知道这样看20分钟，对啊，不然呢？我先忘记这件事情。你看那边好像有火焰。对啊，是。好，你看一下，看个地方，没有办法看全部。太麻烦了。我知道我一定要来了解。大家的观点啊，客群这是属于没有配乐的，请你自己配乐。对，它不是有配乐。你有办法看到2只吗？也有办法。我觉得只差那个音效。应该是右边你知道吗？这些晚上都看。我都是奇迹。所以这里近吗？不是这些。会下雨。现在刚传最好。哦。比较好，到底多见有音乐，有音乐，有人放。我一下，我就听我它好像有图案。观点在后面就听。对对对。
飞鱼接的好好。哎，他现场有直播。哦，对，有直播。接下来曲目是柴可夫斯基的作品《睡美人》。
是连续报。那个哇，开始哇，雨下更大。还有点多，然后就会变强。
好神奇啊！学习太重。刚那个，我是外面的学习保护，是吗？学习越重越容易。现在就删掉了。今天超热。到爆发了。超大颗来了。不是我的脚，没有地方想要铺，没有地方放。没了吗？应该有20分啊！我没有结束那么高兴过。跟我讲是好的，没有高。